好消息，好消息！玩服务器的同学注意了，你还在为没有特效而烦恼吗？你还在为高额的氪金费用纠结吗？只要现在打进电话114514，就能马上永久获得非常多炫酷的特效。心动了吗？心动就赶紧行动吧！其实这是我在一个非常神秘的种子中偶然发现的。通常女巫小屋很难找到箱子，但也是会有概率刷新。但只要一出现，里面就有本书。今天疯狂星期四，副歌 view 50。不是，是里面会刷出幸运药水，而这个药水不仅会让我们变成欧皇，而且还会附带超帅的脱尾特效，不仅有爱心，还有火焰。不止这个彩蛋，在这个种子中，我们和苦力怕激情对战的时候，如果旁边正好有小白死亡，那么击杀苦力怕就会有很低概率掉落一本书，疯狂星期四。不对，是掉落一把自带 TNT 附魔的弓箭。是的，你没听错， TNT 附魔弓射出去的每一发箭都会附带 TNT， 并且会爆炸。最后是探索林地府邸时，通常我们是直接找箱子，但如果我们先把所有的敌人击杀后再打开箱子，那么就会有概率刷出一组雪球。这组雪球发射的时候会附带幻魔者的魔法伤害，非常离谱，但同样概率很低。除了欧皇不推荐尝试，但是给裤子点赞的人一定次次都能发现这些超级隐藏彩蛋。大家还见过类似的彩蛋吗？欢迎在评论区讨论。